大家好，我是威听。首先夜里组合两局不敌，程度组合止步四强，首局开局程度组合就一路保持领先，以11-8进入半场。半场后程度组合始终保持领先优势，打了一波10-8，也是1-16拿下首局。第二局开局程度组合直接一波4-0后，以11-3进入半场。半场后程度组合掌握主动，打了一波10-9，也是1-12拿下比赛。